英国发生凌驾血案的林义雄故厝，也就是即卖的义工教会，正做是文化部公告的第一个有转型正义意涵的场址。国家人权博物馆是表示讲，未来会来设纪念碑，嘛希望逐档会当上无办一场和人权相关的活动。1980年2月8日时，伫台北发生林家血案，林义雄的老母含双生查某囝，互人刺杀过身。这个所在即马是义工教会，经过文化部公告，正做有转型正义意涵的场址。这嘛是国家人权博物馆4月公告实行推动民间设置有转型正义意涵场址了后，头一个通过审定的所在。场址的这个布置，啊，还有这个资料整合啊，阮嘛讲每一届来参加的人会当了解这个历史，嘛提醒咱伫这民主顶面自由的重要性。义工教会表示，虽然当年因拢会举办林家妈孙的追思礼拜和纪念政治受难者，不过因认为有政府和人权馆的协助，才通互民间这寡转型正义场址通有更较侪资源来保存历史和推广人权教育。人权馆表示，只要有符合作业要点，包括通作为人民抵抗威权、反省威权统治的所在等等，民间都通来申请。那要推动一些教育推广工作，我们会希望他办一些小旅行。一些讲座，高雄的科技化故居，还有就是台南的汤德章故居，他也问了，说是不是也能够成为具转型正义遗憾场址的一个设置。人权馆表示，场址有经过会勘审议和公告通过以后，未来会设置纪念牌，而且当年尚无爱举办一场历史场址解说讲座，也是导览，希望互民众除了了解历史，莫通知影维护人权和转型正义的重要性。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